大家好啊！今天呢，我们讲这个 ComfyUI 中另一个最重要的插件啊，叫做 IP Adapter。我们先看一下它的官网介绍啊。首先啊，这是它的 Git 地址啊，然后这个节点呢，它是叫 Plus 版啊，它其实之前有个旧版，但是之后呢，作者重写了代码，所以说现在用的都是这个新版 Plus 版啊。这个节点是什么作用呢？它和 ControlNet 有什么不同呢？它主要是对于图像的一种视觉编码，然后通过视觉编码呢，然后来控制一个图像的风格啊。最主要的是风格啊，当然它也有换脸的组件啊。然后这个和 ControlNet 最大的区别呢，它不是那种硬控。你比如说我们给 ControlNet 一个控制，不管是开你还是姿态呢，我们都是一种硬控啊，就是说让这个图像根据这个你的 ControlNet 的姿态来走，来摆正这个姿态。但是对于图像的一些其他东西呢，都是需要我们提示词来描述的啊。我们看一下，这是它官方给的流程。其实像这个呢，这就是你看，我给它两张图像，第一张图像呢，上面是一个女的穿着一个铠甲，是一个女战士，对吧？它是以这种姿态的。而第二张呢，是一种这种比较粗犷的水墨风格啊。然后通过调整不同的权重，我们看一下上面这张图给的权重是 0.6， 下面给的 1.5， 然后它用的是强度控制，一会儿我们都会讲啊。然后出来之后呢，它就是这种风格。其实呢，简单的就可以理解为 IP Adapter 主要是用来做风格迁移的啊。什么叫风格迁移有什么作用呢？第一呢，最常用的就是我们刚才说的这种简单的一个画风的迁移，而我们实际落地工作流中最常用的呢，是一个衣着这一类的迁移啊。比如说给他一件衣服，然后给一个模特，然后再给一个 ControlNet 姿势图。IP Adapter 和 ControlNet 是可以加在一个工作流里共同使用的啊。然后呢，这样的话就可以给我这个模特按照这个姿势穿成这种风格的衣服。当然怎么用大家就慢慢的都自己发掘就可以了。我们先说一下这个节点怎么安装啊。首先我把这个工作流清一下，默认工作流清一下。然后呢，从管理器里边搜索 IP Adapter 或者搜 IPA 啊，第一个这个星星最多的啊，3800多个星的这个就是，然后大家就正常在管理器安装，然后重启就可以了。安装完之后，这是最重要的一步啊。安装完之后，你看没有，作者他给出了详细的解释啊。第一，你需要下载这3个模型，当然最后这个是适用于可图的啊。下载完之后呢，不要改文件名，一定不要改文件名字，然后放在这个作者要求的这个文件夹内，然后包括这些啊，包括这些。当然这好多模型大家有可能很多是你们用不着的，但是为了一劳永逸，并且都不是很大啊，加起来也就不到10个 G 吧，然后大家就放在这个文件夹，就完全按照作者说的，这个仪器用的就不用管了啊。然后呢 ComfyUI 环境中需要这个Inside Face， 这个呢我们给大家提供的包里已经装过了，如果大家没有装过的话呢，是需要手动安装一下的。手动安装的方法呢也很简单，是这个样子。不管大家是什么包啊，然后进入自己的这个环境包里，然后呢输入 CMD。当然如果自建的话，大家就直接唤醒自己的虚拟环境就可以了啊。然后输入 CMD 呢，然后你如果是310的版本，比如说我这个是310吧，如果是310的版本呢，就复制这个编码啊，用这个编码。当然前面要加入这个绝对符号啊，然后这样就可以了。像这些比较重要的节点啊，它如果提示升级这个 PIP， 大家升级一下就行啊。像这些比较重要的节点啊，像这个 IP Adapter、ControlNet
这一类比较重要的节点，大家装之前最好是先通一下它这个Git 仓库啊，看一下它会说一些使用重点，大家要养成这个习惯，后期会省好多事儿啊，不然的话一跑就报错，一跑就报错，也会崩溃的啊。像这两个以弃用也就不用了啊，然后这里就不重复说了，就是照这个加，包括这些 Lola 换脸的时候呢，会需要这些 Lola 啊，当然都不需要你选择啊，你就完全按照它这个名字，千万不要改名字啊，然后放在它要求的这个文件夹里头，你到时候选的时候它会自动调用啊，就这个意思。然后这社区模型呢，社区模型就是一些大佬自己做的啊，不是官方做的，大佬自己做的比较好玩的模型，大家有感兴趣可以看一下，这里有介绍，比如说这个模型什么作用，对吧？你看这里都有介绍啊。后期大家学会之后呢，也加进来。这个 IP Adapter 说这么久呢，就是因为这个节点确实是很重要啊，可以说养活了一批人，包括这个 AI 摄影，包括后期各种什么3视图什么都会需要这个节点，所以一定要好好掌握这个节点的使用啊，这是我们落地工作流中最重要的一个节点，甚至在某些程度上比 ControlNet 还要更加重要。掌握好之后呢，很厉害的，所以说这节课也会比较长一点啊。好嘞，大家前置装完了这个 IP Adapter 之后，我们进行下一步骤。好嘞，装完这个 IP Adapter 所有的模型和 Lola 之后呢，我们进入 Config 界面啊，加载这个 IP Adapter。首先呢，我们看一下啊 IP Adapter 它是怎么加载运用的啊。大家在右键这里应用 IP Adapter， 这有个应用 IP Adapter 和应用高级啊，我们直接高级就行了，这初级的就可以，高级有初级的所有的功能啊。首先呢，我们看一下啊，这个是不全的啊，还需要一个跟加载模型一样的，跟那个 ControlNet 一样啊。我们再需要一个 IP Adapter 加载器，我们只需要把模型和 IP Adapter 给串过来，这样就可以了。然后再就需要一个正面图像。正面图像呢，就是我们既然要做风格迁移嘛，我们正面图像就是我们的风格图啊。我们找一个风格图，找一个难搞的吧，这个吧，这个比较怪异一点的啊。首先大家要对 IP Adapter 上传的图片呢做一下这个预处理啊。IP Adapter 它只识别正方形图片啊，所以说如果当然这样也是可以的，但如果为了更精准的，我们最好做一下预处理。预处理呢，在这里它有一个实用工具里头叫 Clip 视觉处理啊，我们可以看一下它啥作用。这 Clip 视觉处理呢，就是把我们的图片呢给处理成它的正方形图片啊。比如说我们看一下现在这个作用，看。这就是我从顶部开始裁剪，当然这锐化什么的这就是默认效果了，大家可以给一点锐化，比如说 0.3 就让图片锐化更强一点啊。然后这就是它这个视觉先是预处理的方式啊，然后Pad 呢，Pad 它就是就这意思啊，从顶上裁，从下面裁，从左从右，从中心裁。而 Pad 呢，它其实就是一种不裁切的作用啊，它就是跟没有预处理一样。我们一般就是说给预处理呢，大部分就是直接用 Pad， 或者说如果人物的话，不想让它把顶部的人物脸都给处理掉了，我们就从顶上开始裁。我们用顶上裁的方式吧啊，我们看一下这个效果，就顶上这块效果。好嘞。这就是一个完整的 IP Adapter 的流程啊，我们看一下它和我们平时的 ControlNet 有什么区别啊。比如说我们加载一个 ControlNet， 我们看一下 ControlNet 前后呢，它都是一个条件的输入，也就是说从这里就可以看出呢 ControlNet 起作用呢主要是对于条件，也就是说 Clip， 它在 Clip 层面上起作用，它是不管是正面图像还是负面图像，它都是对于图像起作用。换句话说呢，它其实对于它识别的呢是一个视觉编码。而这个负面图像呢，负面图像是什么作用呢？就是我不想让这个画面中有什么类型图片，
这时候呢，我们可以给它一个噪波啊，噪波就是这种噪点图。当然这可以不接啊，我们接的话接一个 IPA 噪波，我们搜一下噪波。好了，我们搜噪波啊，这个有个 IP adapter 噪波。这个噪波是啥做？这个噪波啊，这个噪波我们可以看一下是个什么图啊？就是一个噪点图，是吧？然后我们如果给它传到负面，接上它呢，意思就是说我们图片肯定会更清楚，对吧？因为我们把一些噪点给作为一个负面条件传给它了。当然这可传可不传啊，我们先传一个吧。然后再剩下的呢，这就是 IPA 的整个简单的一个流程啊。这里呢加载器就是各种强度啊，它是写的很明确。IP adapter 是可以换脸的，不过它这个换脸效果比较差，我们有更好的节点代替，所以说我们只需要用它的风格迁移啊。我们加一个高强度吧，高强度，然后下面换一个权重类型，更强的风格传递。然后其他的呢，像是权重什么的，权重1不是终点啊，可以更高，但我们一般就1左右，不要太高了啊。开始和结束应用的和 ControlNet 我们讲的它作用是一样的，其他参数保持默认就可以了啊。这就是 IPA 的一个组啊，我们可以把它打个组，这样的话会更简洁一点。剩下的呢，就是我们把它接入到我们正常的纹身图的流程里啊。首先模型这里接过来，然后呢，这里模型不是接过来了吗？然后这里模型从这里它是走到这儿的，对吧？从这模型接出去，接到 K 采样器。好，剩下的呢就是正常的纹身图流程，这样就很简单，就接完了。IPA 就是这么简单啊，不用想太复杂。正常的呢，我们就选一个，再说一下这个，一般呢，我们像用 IPA 呢，我建议大家就是用这个 XL 模型，因为呢这个 因为 XL 模型呢，它本身呢，它就是熔炼的时候呢，就加入了很多的风格元素，所以说对于风格的提取呢，它比 1.5 会更精准。并且 XL 模型呢有很多万能模型，就融合了很多这种图片的这种万能模型啊，出图的话也会更好一些啊。比如说我用过最简单的，我不给它任何风格提示，就一个 One Girl， 然后背面负向呢我也用一个最基础的负向啊。然后 K 采样器呢，我们根据大模型推荐的，我用的是一个快速的模型啊。快速模型呢肯定是按照采样器推荐的。CFG2， 然后这个8，这个 SDE Coros， 好，然后尺寸呢给一个832，好，我们看一下效果啊。好，我们跑完了，我们看一下啊。其实这个 IPA 呢，它就相当于跟图片反推类似的作用啊。看，我们给它的是一个截出来之后的是一个半身图。看没有，它出来也是一个半身图，当然这女孩有胡子，因为我们给她的是一个带胡子的啊。后期我们一会儿呢会讲它的高级应用，会告诉大家怎么解决这种问题啊。先跑一下看看，对吧？看它就遵照了我们原图给的风格。如果想让它出一个全身图呢，这时候呢我们就直接用这个判的方式啊，就把它一整个图给串起来。我们看一下效果，好，我们看一下效果出来了，对吧？所以说对于风格迁移来说呢，现在就 IPA 效果是最好的啊，比你不管是搞提示词还是搞乱七八糟的怎么编写呢，它都是没有 IPA 效果好啊。对于这胡子呢，如果大家可以通过调权重来尝试一下啊，或者说在这里负面呢，我们可以把胡子权重给写上。关于这个提示词权重呢，就是一般用括弧啊，我习惯用括弧来表示，一个括弧代表一层权重啊，然后2层就2个，3层3个。强调的多一点呢，它在负面就是我反复强调你不要给我出现胡子，就这意思。包括正面如果大家加括弧也是啊，注意一定的英文输入法啊。正面如果提示胡子强带几个括弧呢，就代表我这胡子要高一点。后期呢我们高级课会单独讲这个关于提示词的各种微调的方式啊，都会有说啊。现在简单看一下能出来吗？好，我们看一下，通过提示词的调整呢，这个小女孩的胡子已经成功去掉了，并且眼镜也去掉了，因为我这里强度给低了啊，我给个 0.8， 看一下
哦，也是出来了，它可能胡子和这个眼镜它识别成一个整体了，所以说有可能会有所污染，不过也无所谓啊，我们也可以在提示词这里加嘛。一个女孩戴着眼镜，好，我们再看一下。所以说对于 IPA 呢，大家包括这个提示词呢要灵活一下啊，不需要就是说我直接出来就必须不调整提示词，完全依靠一个，我们是需要多种工具组合的啊。看一下，是吧？这样就达到我们想要的效果。首先，她是一个正常的女孩，她没有胡子，对吧？她是一个正常女孩，并且呢，她也戴了一个黑框眼镜，而这个眼镜呢，也会参照我们这边给的风格来啊。所以说，这就是 IPA 的最基础应用啊。当然，如果说呢，大家比如说，我想要这个女孩，但是呢，我姿态想要别的姿态，按照我给的一个姿势来出图，这时候应该怎么做呢？这时候我们 ControlNet 就出来了啊。我们 ControlNet 是可以和别的给并联的啊。比如说我要接入一个 ControlNet， 之前我们 ControlNet 说了，它是走条件的，对吧？我们正负向接过来，好，然后我们给一个 ControlNet 的控制。我们控制它什么呢？我们控制它的姿态吧。再强调一次啊，大家这个 ControlNet 的模型呢一定要对应起来。比如说这里是 XL 呢，这里一定得选 XL 啊，千万别选 1.5， 要不然肯定会出问题的啊。好嘞，我们再继续啊。这里呢，比如说我接一个图像，先加载一个图像，我们控制它的姿态吧，还是用姿态吧。然后这里这就正常的啊，之前 ControlNet 我们说过。加一个预处理器啊，好，传过来啊，我选一个姿态控制。好嘞，我们跑一下看一下效果啊。这个呢就相当于我借鉴了这张图的风格，然后借鉴了这张图的这个姿态啊。我们看一下出来的效果。当然，提示词里呢我给了一个他戴着一个黑框的眼镜，我们看一下它出来是不是完全符合我们要求啊。姿态过来了，对吧？这是我们给的这个女生的姿态，然后风格呢？这里是女生的风格，对吧？这就是简单的 ControlNet 和 IPA 的组合应用啊。当然，我们也养成习惯把它打成组。这是文生图中 ControlNet 和 IPA 的应用。如果呢，我想在图生图中使用，应该怎么做呢？比如说，我们图生图，我们先把 ControlNet 它关掉。大家关的时候呢，也可以在组里啊，右键有个忽略框内节点。它有两个，一个是忽略，一个是停用，尽量用忽略啊，因为停用的话它后期就不跑了。忽略的话呢，这些节点该怎么走也是走，它只是不走这一块节点了，所以说它的作用是不一样的。我们如果要接图生图，我们加载一个图像，比如说这个女孩吧，我们走一个她吧，走她呢，我们接一个反推啊，和这个 1.5 的不太一样啊， 1.5 的我们用 WD14 也就可以了，当然这个也可以啊，但是我们一般常用的是这个询问机 Clip 询问机啊，我们接个标准的看一下什么效果。询问机首先呢，它出来的呢是一个句子，看到没有？什么什么，它都是句子啊。它和WD14 给的不一样 ，WD14 给的呢是一个一个的小词组啊。我们 XL 训练的时候呢，用的更多的是这种句子啊，自然语言的句子，所以说用这个效果会稍微好一点。我们再给它转化为输入，把提示给拉过来，好，这样一个简单的，然后 latent 啊，我们接一个 VE 编码，这就是一个简单的图生图加 IPA 的效果就出来了啊。当然我们应该给它限定一下图像尺寸啊，防止我们传入一张 8K 4K 图直接卡爆了啊。我们接入一个图像缩放，比如说给它限定个1024。好嘞，我们看一下啊，我们在降噪强度，图生图它有降噪强度，对吧？我们在降噪强度给到最高的情况下呢，它自由发挥，其实就和我们原图基本没什么关系了，对吧？我们如果给低一点呢，比如 0.5， 我们再看一下效果。我们看一下 0.5 呢，会第一遵照我们原图，第二它风格也会进来一点啊，但这很明显效果也不是我们想要的。这时候我们应该怎么办呢？我们把它降噪强度再改成1啊。ControlNet 这时候又起作用了，对吧？这是 ControlNet 呢，它翻译过来就是控制嘛，对吧？
它可以控制一切画面，就我想要画面是这个的风格，但是我想要画面主体还是这个，那这个时候怎么做呢？这里 Ctrl+Net 我们加载，就把之前的关掉啊，直接把它拉过来啊。当然我们应该把这个缩放之后的图给拉过来啊，这个图经过缩放的这个节点，因为如果是自己搭的流呢，你每个节点在哪里出来自己都心里很清楚啊，所以说大家尝试自己搭流的过程呢，它就是这样，直接拉过来了，对吧？然后我想要对它进行预处理呢，什么预处理？开你什么效果呢？开你就是线条嘛，对吧？也就是说相当于我们把这个图片的整个线条给提取出来了，这样的话我们再生成图片，它就会按照我们线条来走。我们预览一下这个线条，它就按照这个线条走。好，我们试一下效果啊。看降噪强度我现在给到1了啊，也就是说它已经对这个原图给它的参考意义已经不大了啊。好，我们看一下是不是完全按照我们原图的线条的走向，然后风格呢又按照我们 IPA 给的提示的这种风格图走。所以说呢，这就是 IPA 呢在不管是文生图还是图生图中的组合应用啊，组合应用就是这么用的。而 IPA 呢，其实它出了一个高级节点，就是关于构图。我们对于这个线条呢，我们也可以理解为是一种构图，对吧？它有一个高级节点呢，是可以一步实现这个作用的啊。当然它实现的方式呢，包括最终呈现的效果可能和我们给的也不太一样，并且呢通过这个线条大家可以看，有时候我们控制姿态呢并不一定完全用姿态来控制啊，有时候我们也会用这个 Canny 来控制。其实 Canny 控制姿态呢，对于我们的姿态处理器来说呢，其实效果会更好。大家看一下是吧？我们对于线条控制的姿态呢和那个 Open Pose它是完全效果是不太一样的，有时候线条控制的效果会更符合我们的要求，所以说要灵活应用啊。然后对于高级节点的 IPA 呢，大家在这里新建节点，然后找这个应用 IP Adapter， 在风格合成里头。好，就这个节点啊，其他都是一样的啊，我们加载一个 IPA 的，然后这里呢我们选个中等强度吧。它分2个输入图片啊，第一是风格图片，第二是合成图片。其实我感觉叫合成图片不太合理啊，它应该叫构图，我觉得还是比较，如果叫构图还是比较合理的，可能是翻译的问题。然后下面呢我们再接入一个正常的这个纹身图。好，比如说吧，我现在想生成一张图片啊，画风我用这种紫金的，你看我这里连个人物都没有，对吧？它完全没有参照人物的地方，所以说这里呢我上传一个这个，然后人物构图我用这个构图吧。好，用这个构图，用这个人物，然后这两边权重呢就很明显了，就是我给构图的权重和人物的给风格的权重和人物的权重各是多少啊？其他参数就是和这个其他的一样，比如说什么时候开始应用，什么时候开始结束啊。好，然后我们正常跑一下啊，看一下。好，我们看一下，这个构图呢其实就是崩了啊。这个权重我们没调好啊，我们给它权重两个都是一样的，对吧？我们这里给它弄个连接，看一下啊。好嘞，刚才这个合并嵌入组呢，给弄成平均了啊。平均的话呢，就相当于它把两个方面都考虑进去了啊。都考虑进去的话，对于我们这个构图呢，就给的可以说就是给冲掉了一些啊。我们一般正常的话都是用连接的啊，连接就是说我既考虑它又考虑它，而平均呢它可能算法不一样，其实既考虑它又考虑它和平均按理说是一样的，对吧？但实际测试的话平均效果并不好啊，所以说一般都用连接。至于这其他作用呢，大家也可以通过自己调整来试一下啊。我们都找一些比较抽象化的啊，比如这个吧，这个是这种线条图，对吧？然后人物要它，我们看一下它出来效果怎么样，对吧？我们看很稳吧，它出来也是这个我只需要这种线条素描的风格，但是我构图呢要尽量按照这个走，而
这样的话就通过这一个节点就能实现了。然后构图呢，我们也给换一个构图。好，我们看一下这样出来是什么效果啊？好，看一下是吧？这个也是基本完美复刻了。如果大家出图不正常的话啊，不要着急啊，就是过来检查参数。好嘞，这就是 IPA 的应用和 ControlNet 组合，包括 IPA 的风格迁移和这个构图的参考。这节课就讲到这里，好嘞，谢谢大家，再见。最后呢，给大家推荐一个国内很好用的模型下载网站啊，包括 Flux 还有 3.5 都可以在线生图啊，很多好用好玩的工作流呢，在这都可以下载啊。然后有很多工作流呢，在它本身的网站就可以直接运行了啊，像这个像是 SD 3.5 或者说在线训练 Lola 都很方便啊，大家可以关注一下这个 LibLib AI 呀。